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全球经济下行压力增大，不少扎根福建漳州发展多年的台企在做好防疫的前提下有序复工复产，逆势投资加码，扩大布局，深耕大陆市场，步履未停。盛夏七月天，记者走访漳州七个县市区涉及食品、酒业、五金和钢材等行业的十家台企，了解复工复产情况。作为台胞重要祖籍地，漳州同时也是台商投资聚集区。台湾现有2300万人口中，祖籍在漳州的约占40%。1987年，两岸交流的闸门打开后，不少台商因祖地情来此发展了20-30年。我们的祖先，就是从这边到了台湾，那一些习惯都没变。那回到这里，看到这边，的一些语言也好，所用的一些语言或是一些饮食习惯都一样，是会感觉特别的亲切这样。大家平常交流互动的时候，都非常认同这个环境，福建漳州这一块确实是我们非常满意跟理想的居住地方。见证大陆30多年来日新月异的变化，台商颇为感慨，从最初的祖地情到现实的经济考量，如今大陆工业体系日渐扎实，物流高效快捷，基建设施不断完善，依旧吸引着台商持续投资，信心不减。目前大陆它的那种人员的素质是最高了，因为我们要做的话是往那种精致化，然后质量高的产品去发展的，然后加上一些国内的这个自动化设备也是性价比最高的，然后也是所有的那个基础建设配套也是说最好的。我们也到东南亚考察过，那考察呢还是认为在国内这里是一个比较长期发展，因为东南亚的语言不通呢，还有文化的不同，太多的原因，虽然薪资低一点，但是这些治安呢，还是在其他多方面，公司决定都不再往东南亚投，还是在这边去做自动化、智能化。大陆近期出台助力台企11条措施，允许台企更大范围参与经济发展，包括新基建、5G 等领域。疫情下，不少主营外贸的台企积极转变经营策略，拓宽大陆内销市场，抢抓新的发展机遇。因为疫情期间这个电子商务的兴起，也帮我们这个很多材料可以用不同的新的思维、新的模式去做销售。那从线上跟线下，这目前国家对这个各方面都有很多鼓励的政策，所以在钢铁即使这么笨重的材料呢，在线上我们做很多的推广的活动。据了解，福建漳州累计共有3000多家台资企业，多年来漳州积极发挥对台经贸文化合作前沿阵地、重要基地的独特优势，推进台胞台企享同城待遇，努力打造台胞台企登陆的第一家园。